要上场的朋友就是咱的老朋友，已经陪大家3年时间了，做过很多事儿，端过盘子，卖过衣服，但唯一没有变的是一直留着短发。掌声有请王悦。大家好，我是王悦。分享一下去年的一些事儿啊，朋友们。我去年应该有朋友知道，我得了个小病，这儿做了个小手术，甲状腺癌，但是已经好了，不要紧张啊。所以今天我不是要给你们讲这个病，我主要给你们讲一下投资。因为我几年前给我自己买了一份保险，我这个病它能赔16万。16万什么概念？那是16个 W 啊！可以说是得之我幸。我确诊当天，我在那个诊室里面，我都不敢笑出声来，老子把那个嘴巴都咬烂了，真的。在那个诊室里面，我没有恐惧，只有贪婪。跟医生聊完过后，我才敢仰天大笑出门去。那个医生追在我后面说：“你不要疯啊，医得好啊！”我当时在心里面盘算了一下，我说16万啊，16万，我交完手术费、住院费、杂七杂八这个费那个费，我加上亲朋好友给我的红包，我到手还能剩16万。当时医生就问我说：“他说你要住普通病房还是高端病房？普通病房要等。”我说：“等什么等？我们有钱人时间很宝贵的。”我根本没有想到自己居然有一天能在全中国消费最高的城市上海，我脑子里面只有一个想法：办卡。我那天去办住院卡的路上啊，上海的天气都很好，空气也很香甜，我心情好，一路走一路唱，我说：“夕阳照着我的甲状腺，甲状腺，保险赔我16万，16万。”当时医生跟我说：“他说你住5天你就可以出院了。”我说：“5天，根本就不够老子消费的，整个住院部的葡萄糖我都可以本人买单。”医生当时跟我说：“他说高端病房3800一天。”我说：“那咋了？3800又咋了？亲朋好友来看我，那个病房我都可以请他住2天。你别说2天了，我住他2个月又能怎么样嘛？”我一算，22万8。不够。但我确实最感谢的人就是5年前我那个保险代理人，没有他就没有我的今天。我是在一个末班地铁上碰见他的，那天那个地铁上空空荡荡，他刚好就坐在我的对面，而且我注意到他是因为我们俩看起来都很疲惫，而且同时叹了口气，好有宿命感啊。结果下一秒钟他就开始给我推荐保险。他说他1个月没开单了啊，他就开始劝我。他说你虽然现在一无所有，但你到了30啊，那不一定，那就有病了。而且越重的人越危险，你就应该买一份重疾险。而且像我们这种穷人就应该富贵险中求。他好燃呐，但我一句好话都没听到。但我不知道为什么，从他说的话里面，我听到了一种人生未来的希望。我当时被他那个幽默已经冲昏头脑了，我直接把那个保险买了，一买就交了5年。当天那个地铁可以说是呼啸而过，我到后来才知道，那天我已经站在了风口上了。办完了住院，我就开始准备理赔了。我美滋滋的点开我那个保险 app， 上面显示了4个大字：保单失效。我当时跟你们反应一模一样，我说什么意思啊？失效应该就是有效的意思吧。我那个保单已经变成灰色了，我感觉那个癌细胞扩散到手机里了。客服给我打电话说我已经错过了交费时间，保单已经失效半年了。我说失效就是有效的意思吧。他说好笑。我那个保险代理人他也转行去干别的了，根本没人提醒我交费。老子当时在那个高端病房的走廊上，我像那个疯了的可云。我说保单，我的保单。喊过来2个保安，
我心想，你们来的也太是时候了，快点把我抬到那个普通病房去。我去查了一下，我去年最后交费的期限刚好就是去年喜剧之王单口季的总决赛现场，我就在这个舞台上录制，老子穿个裙子，我心里只有喜单没有保单，我哪里顾得上保险？我连保险裤我都没穿。我朋友后来问我说：“你那天到底干啥去了？怎么能没买呢？”我说：“我搞笑去了。”而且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根本不是那个保险，我跟你们说，那个高端病房，它高端就高端在它安静，整个住院期间不允许任何亲朋好友来探视。我保单没赔上就算了，老子红包也没收到。你把人给我拦在外面，我可以理解，你把红包给我塞进来啊，你货币给我流通进来啊，你医生不要我要啊。我手术当天做完的，全麻是第二天醒过来，我真的天都塌了，我那个线上转账也变成灰色了，光是超过24小时自动退还的都有5笔。3800一天的那个高端病房，我都不知道从哪里开始节约。我说要不然给我少打2袋葡萄糖吧。我跟你们说真的，我把我带去的所有衣服在那个病房里我都洗完了。本来让我住5天，我第3天就想走了，我衣服都晾干了。那个医生说你脖子这儿这个伤口应该还要再养一养吧。我说我吗？我已经好了。不信你看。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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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我出院过后，把我没有交保险的这个事情发了个朋友圈，好多人给我点赞啊。我那个保险代理人没有给我点赞，因为他真的很忙。他后来转行，他去讲脱口秀去了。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保险代理人叫王悦。在5年前的那辆末班地铁上，他看着对面车窗里的自己，1个月没开单了，马上就要被开除了，感觉人生快完了。他一咬牙，给自己买了一份保险。他肯定没有想到过人生无常，当年那份保险不是他最成功的投资，他最成功的投资是他拿着那笔佣金，去给自己报名了一个脱口秀培训班。也是后来才知道，那些培训资料网上就有。那天地铁到站了，卖保险的那个王悦一直留在了那扇车窗里面，而我下车了，走到了这里，跟大家说，买保险一定要记得连着交。谢谢大家，谢谢王悦，谢谢。谢谢王悦。喜欢王悦这段表演的朋友，千万不要忘记为他投票。请锁票。真的是每一份经历对于脱口秀演员来说真的是宝贵。我觉得这个是一个特别棒的一个剧本，就是我们平时你要写起承转合，一开始埋到最后翻，最后还上了一个又感动又那啥的一个太完整了，这个真是练。我说你上台就胸有成竹那个劲儿，手里憋着这么一个反转，那个结尾哈，哎呀，我也很喜欢，真的，哎呦，哎呀，这个结尾真的很感动，让我有点想到庞博之前的那个别说我18岁曾经的我。而且王悦，我作为老观众哦，特别有陪伴感。你从第1季，你自己说自己是大甜甜，然后到第2季纯女的，然后你就慢慢越来越变化，然后包括生了一场病，然后你现在变得越来越从容。作为观众也真心的为你该高兴，然后今天听到你的段子也会觉得，啊，好像你又在打怪兽，然后又成功了的样子。谢谢。确实非常感谢喜丹的舞台，真的。我其实前2天就是6月14号的时候，我突然翻到我其实是4年前的6月14号第一次走上台，然后拿着麦开始讲开放麦，我就感觉如果没有这个节目的话，我可能没有那么多的机会让大家认识我。我也非常感谢大家，真的谢谢你们一直都在，谢谢。这一提还真是啊，这3年您的变化确实太大了，而且我觉得就刚才那段表演啊，它特别像什么？像交响乐。
就是说你不能在中间鼓掌，任何时候我只要一拍灯，都影响了你当时那个节奏。就说这个命运哈，命运使然，命运捉弄，反正方方面面，你可能会失去一些东西的同时，又得到了一些东西。反正这个宿命感，就是让我就很感动。包括博哥也说了，你真的是一个特别好的编剧。谢谢哦。就是你的故事太完整了，太完整，很佩服，很佩服。其实这一篇稿子应该算是我3年里面比赛的稿子里面我最喜欢的一篇。因为我就是一个非常擅长讲故事的演员，但是在比赛的舞台上其实非常残酷，你的故事如果不够打动人或者不够好笑，就非常容易让观众划走。今天这一场是我第一次尝试把一个故事写的比较有结构性，把它塞进一个5到7分钟左右的段子里面，所以我觉得这篇稿子我自己今天演完我也非常非常的踏实。感谢大家能接住故事型的演员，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很多时候在脱口秀的舞台上选择讲一段故事，大家会陷入一种，评价上的两难，就在于，哎，我好像挺喜欢这段故事的，但是不是吸引我的是故事的本身？那我觉得今天至少王悦这段表演告诉我们的是，更重要的是讲故事的方式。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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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我本来想说我在台上看到你了。我的保险他穿的白衬衫，他拎个饭盒，在5年前的那妈妈做的饭，穿的白衬衫一点都不合码，然后在地铁上拿着手机对着自己拍过一张照片。因为卖保险必须让他去买一件衬衫，然后他又不知道自己能卖多久的保险，然后就说先买一件试一下吧。我相信你肯定在观众席里面看到我今天穿了一个很合身的粉色衬衣吧，应该很羡慕。如果现在的我让你心里面还是有点难过的话，你其实可以把我忘了的。爆哭！哦，爱情。